爹，我们还要走多久啊？能不能休息一下？我的身体都快受不了了。你看看娘坐的马车，也都快颠散了架了。还不能休息，今天晚上必须要赶到老槐村见到你大伯。你少给我抱怨，再坚持一下。要不是为了你的事儿，我们也不会这么急。见了你大伯，不许露出这副表情，不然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大伯为什么非要住在这个穷乡僻壤的地方？真是的。大哥，我回来了。二弟和弟妹来了，快进来！一路上累坏了吧？二叔好，二叔给我带好吃的了吗？带了，当然带了，一会儿自己去车上挑。二叔好。好，都好。这是小易和小梅吧？都长这么大了啊！来，让二叔好好看看。二弟，你这次来有什么事吧？信里没说清楚。真是什么事都瞒不过大哥呀！我这次过来确实是有事相求。你我兄弟说求字就见外了，有事尽管说，只要我能办到。大哥，我得到消息，有几家修仙宗门要招收弟子，举办升仙大会。只要能拿出不错的宝物，即使资质差些，也能破格入门。所以我想请大哥把您培育的那株血参卖给我，带浩然去试试。二弟，你知道我为何在这小山村当个野郎中？当年药王山庄因一株灵药被灭门，一个修仙者一夜之间就灭了一个江湖大派。修仙者的恐怖不是我们能想象的。那血参虽不及700-800年，却也有300年药龄，对修仙者也是宝物。我不建议你跟他们打交道。大哥，我也知道修仙者恐怖，所以才想让浩然成为我们李家的修仙者，否则我们有多少财富都会顷刻间被夺走。这些年我给那些有修仙者的势力进贡，活得战战兢兢。只要我们李家出了修仙者，这种状况才能改善，请大哥帮我。罢了，我把血参给你，但我有一个条件，把小易也带上，让他去见见世面，看看有没有仙缘。那太好了，谢谢大哥。爹娘说让我去城里见见世面，撞撞仙缘。修仙真有那么好吗？大哥大嫂保重。没想到这么轻松就拿到了，只是多带一个人而已，不算什么。来，小易，到婶婶这边来。小易啊，别紧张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来跟婶婶聊聊天。小易、美莲，下车，我们到前面的客栈好好休息一下，然后去见识见识升仙大会。我们现在就去吧。是啊，爹，我都迫不及待想去了。不行，先去休息，换身干净衣服，明天再去。哟，这不是李老板吗？你们也来参加升仙大会？可是来晚了呀。是啊，路上去了一趟大哥家，接了我的侄儿，来的有些晚了，但幸好赶上了。小易，快过来吃饭，看你睡得香就没吵醒你，饿坏了吧？二叔、二婶、腾哥，走。仙师大人，小人李坤带犬子和小侄前来参加贵宗的弟子选拔。我管你是谁，滚到后面排队去！再插队就取消你们的资格，滚！仙师大人息怒，我和这里的吴仙师认识，有重宝要献给仙师。既然认识吴仙师，那就不用排队了，跟我来吧。这位仙师大人，我只知道这里有位吴姓仙师，但其实并不认识，还请您帮忙引荐，多说几句好话。看在2块灵石的份上，我可以帮你引荐，但你若没有重宝，我也帮不了你，你还要受罚，明白吗？是，小人明白。二叔在普通人面前那么威风，为何在这个少年面前如此卑躬屈膝，就连一向骄傲的堂哥？
身足有300年的药龄，而且药性没有流失，保存得相当完好。小友，你有什么要求，尽管提。小人不该有别的奢求，只希望能为犬子和侄儿在天月宗寻求一个机缘，拜入仙门。这个没有问题，只要他们有修仙资质，我便将他们收入宗门。若资质不错，我亲自收他们为徒也未尝不可。2位小友，谁先来测试？仙师大人，我先来。好，你过来，双手握住这把量天尺。火木双属性灵根，灵根晶莹剔透，这是上等资质，这怎么可能？真是没想到，在这穷乡僻壤，不仅让我得到一株血参，还遇到了如此纯净的火木灵根。回去之后，定要羡慕死那帮王八蛋。你是叫李浩然吧？你的资质很好，我现在就允许你进入天月宗，而且我会让你拜入我的师门，让我的师傅亲自教导你。要知道，我的师傅可是一位炼丹大师，你以后的前途一片光明。多谢仙师大人，我愿意。哎，李师弟不必多礼，你的资质很好，等入了宗门，师傅定会收你为徒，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不用如此客气。我儿子不仅进了楚国第1大仙宗，还能拜一位神通广大的仙师为师，前途无量啊！以后在云阳城，看谁还敢给我脸色看。恭喜堂哥，拜入仙门。谢谢堂弟。堂弟，你也快来测试一下吧。对，这位小友也赶快来测试一下。堂哥的资质那么好，我应该也不会太差吧？啊！金木水火土5系俱全，灵根杂质还这么多，这是5行废根呐！仙师大人，我的灵根品质怎么样？你的灵根属性太多，杂质也太多，属于下等资质，就是比普通凡人好一点，不太适合修仙呢。仙师大人，那您能不能通融一下，让他进入宗门呢？怎么会这样？我本希望浩然被选上，李毅落选，这样我就能胜过大哥一筹。可现在我又希望李毅能被选上，好还了大哥血参的人情。真是，这李毅的资质奇差无比，根本不符合宗门要求。可若不允，他们拿血参说事就难办了。这血参关系到我的修为，必须得到。而且这小子还是李浩然的堂弟，李浩然前途无量，也不能得罪。真是狗咬刺猬，无从下嘴。收入宗门是肯定不行的。你这种灵根在修仙界被称为废根，就算修炼穷尽一生，也可能只停留在炼气中期。修仙界争斗残酷，修为低下，反倒不如做个普通人，还能长命100岁。看在血参的份上，我可以给你2个机会：第一，进入天月宗做一个杂役弟子，以后若有大贡献，或可破格入门；第二，放弃修仙，我保证你一生富贵，就当是血参的报酬。李毅小友，你如何选择？做一辈子杂役，任人驱使，我不愿意。做个凡人，眼睁睁看着堂哥成为飞天遁地的仙人，而我与他从此是2个世界的人，我更不愿意。我不想让爹娘失望，我也不想输给李浩然。仙师大人，这2种我都不选，我想选择第3种。
小易，不要胡说，哪儿来的第三种选择？你就在仙师给你的选择里面选一个。这孩子平时看着沉稳，怎么今天敢跟仙师这样讲话？万一触怒了仙师，影响到浩然怎么办？李毅小友，我这里可没有第三种选择。你该不会是想用这株灵药来要挟我吧？小人不敢要挟仙师，只是小人不愿意放弃修仙的机会，也不愿意一辈子做个供人驱使的下人，所以斗胆向仙师求一条两全其美的出路。哦，那你说说看是什么想法？小人觉得这株血参对仙师大人十分重要，小人自知资质愚钝，不求入天月宗让仙师为难。小人想用这株灵药与仙师大人做个交易，求取一部修仙的入门功法，以及一些修仙的基础知识，只要粗浅的就好，绝不让仙师难做。这小子脑子转得真快，用一部基础功法换一株300年血参，对师叔来说简直是白捡的便宜，还能打发了他，不得罪人。你这个想法不错，老夫倒是可以考虑。算了，老夫今天心情好，就成人之美，送你一场造化。多谢仙师。我们这也算是平等交易。我给你一部炼气期功法孤木功，这是我早年游历所得，并非天月宗功法。再给你一本修仙见闻录，记录了修仙界的基本常识。此外，再给你100块下品灵石，算是补偿吧。这就是仙家手段吗？太神奇了。浩然堂哥，这些灵石就送给你吧。祝贺你拜入仙门，你在宗门中肯定用得到，而且那么多，我带着也不方便。送给我？这不好吧，堂弟，这是给你的东西。李毅小友，你可能不知，灵石可以用来修炼，提升修为，也可以作为货币交易，用处极大。我心意已决，这些灵石还是送给堂哥吧。我真是小看了这个侄子啊！取舍果断，审时度势，这份心性连许多成年人都不及。大哥说的对，他一点都不傻。浩然，既然是李毅的一番心意，你们就一人一半，各拿50块。我拿30块就好了，剩下的都给堂哥。我的资质不好，也用不了那么多。好小子，用几十块灵石，既交好了前途无量的李浩然，又让李坤欠下人情，还保证了自己能安稳带走功法，心思缜密，行事老道。可惜了，这资质实在太差。李毅小友，今天见到你，老道也颇为欣喜。我这里还有一件小东西，就一并赠予你吧。刚才仙师就是从这种袋子里拿出东西的，这应该就是能存放物品的宝贝。谢谢仙师。不用客气，浩然就留在这里吧。待此件事了，随我回宗门。这2天你就留在我身边，我给你讲讲修仙常识，引你入门。需要跟你父母告别的话，尽快处理。李老板，以后常联系啊！令旨前途无量，您以后也是仙师家属了。我儿子不仅拜入了天月宗，还被一位老神仙收为徒弟了。这小子要不是我知道实情，真要被他这副样子骗过去了。一路上装得跟真的一样，大哥到底是怎么教出这个儿子的？小易啊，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是跟我回去，还是回老怀村？我想回家，这里人多嘴杂，我身上带着修仙典籍和灵石，在外面不安全，还请二叔能护送我回老槐树。对，你说的对，我们要赶快离开这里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你身上的东西在凡人眼里就是绝世宝物，万一走漏了消息，必会引来杀身之祸的。修仙分为炼气、筑基、金丹、元婴等9个大境界，修饰的武器叫灵气，法器可以通过丹药提升修为，还有被称为妖兽的野兽。修仙界通用的货币是灵石，还有炼丹石、炼气石、
我得到的灰色布袋叫储物袋，可以存放死物，而我这样没有加入任何势力的人被称为散修。我现在就是一个散修了。修仙最讲资质，最好的是天灵根，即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单系灵根，其次是风、冰、雷等异灵根，再次是双属性灵根。灵根越多，感应灵气越混杂，修炼越慢，甚至容易走火入魔。像堂哥那样的水火双属性灵根是炼丹师的绝佳体质，而我五系灵根是最差的废根。天灵根修士几年就能达到的境界，我可能10几年都达不到。还好可以借助外力，服用丹药或者利用聚灵阵，也能加快修炼速度。虽然这些东西肯定珍贵无比，但有希望总比没希望要好。哎呀，修炼了好几天，连灵气的影子都没摸到，那老道士给的功法不会是假的吧？一儿啊，你别练了，是不是魔怔了？别管他，修仙之路岂是那么好走的？你别着急，慢慢来。别总闷在屋里，去山间走走，放松一下心情，或许有帮助。爹年轻时也是江湖人，他讲的故事里那些武林豪侠为了宝物秘籍，兄弟反目，互相残杀。江湖如此，相比修仙界更是残酷。我必须变得更强，更谨慎。这就是灵气。成功了，我终于引气入体了。用灵石修炼，比自己打坐吸收快了不知多少倍。灵气和符箓，没想到那老道还送了我这些东西。炼气1层圆满，这就是灵气和符箓吗？这就是金光罩吗？不知道防御力怎么样。好强的防御！看来这符箓有使用次数的限制。诶，一儿，这就是仙家法术吗？爹，你来试试能不能打破它。真是厉害！我这一刀，就算是宗师级高手也不敢硬接。这仙家符箓竟如此强悍！我才修炼1年，凭一张符箓就能抵挡顶尖武者的攻击。修仙界和江湖果然是2个世界。奇怪，传说中的仙人不是能御剑飞行，千里之外绝人首级吗？原来还有法术，驱雾术、灵木术、缠绕术、木刺术、火球术与风术。我之前只顾着打坐练气，竟没注意到。去！威力虽强，但缺点也明显。有效距离只有3丈，而且我以炼气1层的修为全力催动，只能维持1刻钟。还是修为太低了，必须想办法搞到更多灵石。这法术用来赶路和逃命都是绝佳。炼气2层就快到了。三弟，不好了，父亲受伤了，你快去看一下。大哥，怎么回事？爹怎么会受伤？以他的身手，在这山里，爹去山里采药，被一条巨蛇给打伤了，现在正躺在药园里。好，我们现在就过去。
这就是仙家法术吗？3D 的速度，我的轻功连边都摸不到。我也试着修炼过枯木功，却连气感都没有。修仙果然还是要看天资和机缘。不管是什么东西敢伤我父亲，我必杀之！大哥，你知道爹在哪儿？被什么野兽打伤的吗？我不知道，爹到我这就昏迷了，我还没来得及问。我在后山看到一株难得的药材，刚准备去采，就从树丛里窜出一条黑色巨蟒。我急忙后退，但那巨蟒速度太快，一尾巴就抽在我胸口。我被抽飞后拼命跑了回来，幸亏他没追过来，不然我的老命就没了。普通野兽绝对没有这样的实力，爹是一流高手，就算巨蟒再大，逃跑也不成问题。只有一种可能，那不是野兽，而是妖兽。如果是妖兽，那我就不能轻举妄动了。我刚入门，对付最低级的妖兽，恐怕也很困难。爹，你先在这里休息，我去探查一下那只巨蟒。小易，我觉得那巨蟒不简单，很可能就是修仙者所说的妖兽，你千万要小心。如果不能对付，就别管它。爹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冲动，没有把握，我不会动手，而且我会御风术，逃跑肯定没问题。那株草不简单，果然是妖兽，但灵气不浓，应该只是一头刚进阶的低阶妖兽。是灵草，这绝对是一株灵草。不好，被发现了！是巨蟒体型庞大，动作迅捷，硬拼的话，现在没有十足的把握。爹，您猜的没错，那条巨蟒的确是一头妖兽。真的是妖兽啊！那我们是不是得赶紧离开这里？我们能走，可山下的乡亲们怎么办？他们一辈子住在这里，又能去哪儿？爹，你和大哥先下山养伤，嘱咐乡亲们不要上山。我这2天再多学2门法术，就去试试，看看能不能斩杀那条巨蟒。小易，你有把握吗？你才刚刚修仙，斗争经验不足。没事的，爹，凡事都有第一次。我看他气息不强，应该只是刚进阶的1阶妖兽，我能对付。就算杀不了，逃跑肯定没问题。罢了，你这孩子主意大，你自己小心。实在不行，我们就换个地方生活，不要硬拼。好的，爹，我知道了。巨蟒速度快，体型大，必须先限制它的行动，再用飞剑攻击。对了，枯木弓上还有个缠绕术没选，只要能困住它，它就是案板上的鱼肉。而且那株灵草，如果得到它，炼制成丹药，我或许就能突破到炼阶2层。巨蟒一身都是宝，也不能浪费。回力不错，回了保险，再把木刺术也学了。去！好坚硬的蛇鳞！就是现在！好机会！不好！差一点就死了，就是现在！木刺术，终于杀掉了，总算缓过来了。
刚才法力消耗一空，还受了内伤，必须小心。这飞剑怕是用不了几次了，这毒物的腐蚀性太强了。这蛇肉可是好东西，带回去给爹娘吃，肯定能强身健体。不过先得确认有没有毒。啊，这难道是妖丹？一阶妖兽竟然能凝结出妖丹，这巨蟒果然不简单。蛇胆明目，这妖兽的蛇胆效果肯定更好。就是为了你才冒了这么大的风险，只要服下你，我一定能突破。小易，你回来了，怎么样？爹，大哥，那条巨蟒已经被我杀了，我还得到了这株灵药。什么？你杀了那巨蟒，还得到了灵药？是的，那畜生已经被我杀了，也算为您报了仇。好，这可都是宝贝呀！蛇皮可以做内甲，刀枪不入；蛇肉大补，毒牙可以做成淬毒的兵器。爹，那畜生还喷了大量毒物，现在都化成了毒水，我们收集起来，以后对爹也是一大杀器。这灵药我好像见过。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这是蓝灵草。蓝灵草？是修仙者常用的炼丹灵草。我以前在药王山庄时，师傅得到过，他还研究出一种法子，能把蓝灵草和几种药材混合熬制成药丸，虽比不上仙家丹药，但能大幅提高江湖武者的内力。是那么爹，那你也会配置这种药丸吧？师傅传给我了，没问题。小易，这灵草你打算怎么处理？当然是请爹您制成药丸，只要你们服下后实力大增，我也能试试看能不能增长法力。可这会不会太浪费了？这灵草要是找炼丹师炼成丹药，效果肯定更好。还有这蛇皮和毒牙，要是找炼器师……爹，算了，我现在哪认什么炼丹师、炼器师啊？就算找到了，也没临时请人家帮忙，不如现在就用了，增强我们的实力。你们的安全才是最重要的。好，就这么办。不过制作内甲和武器还得请你二叔帮忙，他那里的家伙事全。好，那就请二叔来。不过爹，这件事一定要保密。我知道，你放心。这药丸要怎么做？像平时熬药一样吗？差不多，但又不一样。不能用砂锅，得用它。这破鼎能用来炼药？小易，你可别小看它，这可是件宝贝。当年药王山庄被大火烧成灰，就它完好无损。你看这鼎里的水，到现在还这么清澈。还有更厉害的，你看好。我爹可是江湖一流高手，这一刀下去，金石都得裂开。这小鼎绝对是修仙者的东西。好了，以后这鼎就归你了，你慢慢研究。现在先熬药。成了，就叫它蓝灵丸吧。小易，你快去试试，看对你有没有用。真的有效，这效果比灵石修炼还好。我的天，大哥，这真是好宝贝啊！何止是好宝贝，这可是妖兽的皮，刀枪不入。小易试过，连仙师的武器都未必能轻易破开。炼气2层终于突破了，这应该是那枚蛇胆的功效，真是意外之喜。我只要一件内甲，一套护臂护腿和一双靴子手套，剩下的都交给父亲处理吧。小易，这对淬了剧毒的匕首你不要吗？我有飞剑就够了，这个用不上。
大哥，我原以为能得一件内甲就不错了。你我兄弟说这些，再说了，小易能修仙，还要多谢你。希望以后浩然和小易也能像我们这样相互扶持。那是肯定的。小易，你爹我服用了几粒兰陵丸，现在已经是宗师级别的高手了。你大哥也成了一流高手，剩下的药丸你都拿去，争取再进一步。谢谢爹。可惜还是差一点才能到炼气3层，修炼资源又没了，靠自己打坐这辈子都难有作为，必须出去寻找机缘。二叔似乎对修仙界了解不少，有空就问我，在那之前得先把这小点研究明白。深舍同豌豆，无从下嘴。等等，高阶法宝都需要滴血认主。不好！爹娘，你们快看，三哥醒了！小易，你终于醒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会突然昏迷？我修炼的时候出了点岔子，我昏迷多久了？整整7天了，可吓死我们了！以后修炼千万小心，别太着急。好的，爹，我知道了。这竟然是一件空间宝物，一个可以随身携带的洞府，我发了！有了这里，我就可以自己种植灵药，再也不用担心修炼资源会被人打扰了。不过，该怎么出去？看来修为还是太低了，进出一次就耗尽法力。我的天！别掉下去！这东西蕴含灵气，说不定是增加修为的灵液，但那黑水那么恐怖，这轻易也得小心。哇！这东西……